家好，我是陈姥姥。今天呢，我们讲这个咳嗽了啊。很多孩子呀，他不是简单的风热、风寒、感冒就好了。那么现在呢，由于饮食问题，由于过度的使用抗生素、西药的原因，那么很多孩子呢，很容易就转到咳嗽。那么孩子的咳嗽啊，我们要改变一下我们的思想啊。咳嗽大家认为是肺的事儿啊，那么没那么简单。那么孩子的咳嗽呢，我们先看这个风寒风热的咳嗽啊。那么很多孩子啊，他平时体寒，尤其是用了很多抗生素的孩子，用了很多西药的孩子，那么人工合成的这个东西呢，它是属于苦寒之药。它就是当时消了炎以后，但是它那个寒凉的药性留在孩子体内，所以孩子的正气不足。就为什么很多孩子使用抗生素，他1个月半个月他就得犯一次毛病，感冒一次就得上医院打点滴，来回这么用。抗生素越用越狠，最后用到激素，最后从咳嗽变成哮喘，最后要上激素，要上喷雾啊。所以说呢，要做雾化。这个呢是恶性循环。那么我希望大家呢要转变思想，你想怎么能提高孩子的抗病能力，提高他本身的元气啊，增加他的元气，让他自身去抗病。我们人体内的免疫系统抗病能力是非常强大的。我们要用，你是要临时让他好，但是恶果留在后面呢，还是让他这个自己增加抗病能力呢？啊，这个下面呢我就说这个风寒咳嗽。风寒咳嗽这个时候寒气已经入里了，他就开始咳嗽了。风寒咳嗽也是白鼻涕、白舌苔、白痰啊，白腻的一层白面的那个另说啊，就是比一般的情况要白，比那个薄白要白。这个时候呢，实际上啊，我都不用小儿推拿了啊！我说实话，盐炒花椒，炒热了以后放在一个口袋里，哪怕放一个破袜子里边，这时候给孩子搁在膻中或者痰中啊，大椎、肺腧上各20分钟，小宝宝15分钟就好了。就是让他把这个寒气驱走。盐和花椒就是中药。多少盐呢？就是1包盐，最好是海盐，大粒的腌咸菜的那种盐。没有，你临时你就拿炒菜盐啊，晚上上哪儿弄海盐去？1包盐，然后抓上1、2把的花椒，抓上1大把的花椒，在锅里炒。我要提醒大家的是，你放在布袋里，你别马上直接给孩子热敷，别烫着他。你呢，先自己在皮肤上试，在哪儿试呢？在你的这个地方试。在你肉嫩的地方啊，在这个地方试一会儿，烫不烫，你再给孩子。要不然的话，你或者是给他垫一个小毛巾，然后你呢要去试一下，再伸进去要去试一下啊，因为确实有烫伤的这个例子啊。那么还有什么呢？就是小儿风寒了，风寒感冒有时候接着就是风寒咳嗽了。实际上呢，这个时候呢，我刚才说了有一个葱豉汤，对吧？那么我们还可以艾叶泡脚，就是一定让它出汗。那么这个风寒咳嗽呢，还可以我们给它大蒜水啊，小孩呢有个6、7瓣，蒸大蒜，放一点点半碗水，放在锅里蒸，有的干脆就去煮，放一点点糖，冰糖。然后呢，就让他这么随时喝，也不辣啊，让他喝。那个大蒜呢是驱寒的啊。你看我说这么多，我没说用姜是吧？那个是比较重的情况下用姜。小孩呢，像彭子玉的《元运动的古中医学》，他就说要呵护孩子的脾胃，要怕这个姜啊刺激孩子的脾胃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用大蒜水。还有什么呢？就是用这个苏叶。用苏叶呢煮水去烫脚啊，不要喝，因为它那个发散的力量很厉害了啊，烫脚就可以了。
这个是风寒感冒啊。现在呢，就是谁要一问我风寒感冒，我就先问舌苔。还有一件事问大便啊，没有大便，你这边清大肠，那边呢你就给他用这个盐炒花椒热敷，前胸后背给他热敷，还可以喝大蒜水啊。那么风寒咳嗽比较厉害的孩子，可以用什么呢？也可以啊，就是只要是风寒感冒啊，我们的古人用一个梨配50粒花椒啊，古方是在梨上扎上眼儿，把50粒花椒摁进去，然后蒸半小时啊，25分钟。那么我的懒办法就是把一个梨切2半，把核挖掉啊。实际上那个梨皮和梨核也是治病的，所以古人是直接摁在梨皮上的。我是把核挖掉以后呢，然后把这个25粒花椒放在这个半个梨里，那个梨里也放25粒花椒，然后呢上锅蒸，蒸完了以后把花椒扔掉，一点都不麻不辣，很好吃，有一点淡淡的花椒的清香味儿。然后呢，你就用勺子把它切碎，上午半个，下午半个，这一天就显著的它就好起来了啊！一般吃2个到3个就好了，就是2天3天就好了。那么有人说我这个孩子不吃，我就告诉你用一个损点的招，你饭前给他吃啊，他饿的时候吧，你先别给他吃饭，你想想饭重要啊，还是给他这咳嗽治好重要？啊，那么这花椒一进去，梨是润肺的，啊，花椒进去是驱寒的。这个花椒蒸梨治这个风寒咳嗽啊，效果真的特别好啊。希望大家呢，去用这个办法啊。好吧，今天呢我就把这个风寒咳嗽的这个方法告诉大家了。这个时候你还要捏脊，要补他的阳气，让他热起来，因为孩子就冷了，这个时候四肢冰凉了啊，比较冷了，你要给他捏脊，还可以揉外劳宫、一窝蜂，这个给他加一加热，好吧？好，今天风寒咳嗽就说到这儿，下一集我们说风热咳嗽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